我们来到园区里面视野最广阔的区块，这里我们规划为自然生态区，常常会有野生的鸟类在这里觅食或栖息。这里就是河道的末端呢，待会我们会去看看起点，那水会从前方向外排出到花莲溪，所以河水是活水。现在我们左手边的是海岸山脉右手边是中央山脉，理想大地就坐落在这两座山脉之间的华东纵谷，占地有250公顷。在我们前方有3尊白色的石雕像，都是来自意大利卡拉拉山的崇拜大力士雕像。我们园区里面60尊之多。著名的雕刻大师米开朗基罗就是用卡拉拉山的崇拜大力士雕刻的。左边通过这座桥，它的2个侧面是用3种不同颜色的碎酒瓶玻璃拼贴成海浪状。蓝色是伏特加，绿色是海尼根咖啡色呢是国产的台湾啤酒。当初我们功能可能就是一边盖桥一边喝酒。在我们前方有跨越河道的木屋那不是房子那是木屋造型的木桥。那桥型还有出入的小径是根据著名电影《麦迪逊之小径》的做设计的。桥上有木质座椅，各位可以在桥上休息，观赏风光。通过这座木桥之后，绕行大跑一圈。左边是刚刚经过的那座桥嘛。接下来我们前往桥岛绕一绕。因为我们回到的设计是类似感应上的造型，所以左边会从木质座椅的航道。在我们正前方有一个景观山瀑布那是我们中岛区的最大特色。后方就是我们中岛的泳池，还有这里的3D造型呢是来自泰国国家观赏我们的成分。花莲的山水那我们左手边就是刚刚出发的6号码头，旁边就是里拉餐厅小餐的地方现在在我们的正前方有一个绿色围篱，这个山是来自澳洲的黑天鹅。比较长是鸭，旁边搬鸭，有人比较可鸭。那个是一个高贵优雅又可爱的鸟类很可爱。前方要通过这座铁桥是用3节手工打造的60多吨之重，这是理想大地的第1座桥。希望各位的幸福能够在此幸福展开这座桥为幸福桥。